开始。那我一根最简单的一根。不好笑。看我不。不好笑。嘿，这套椅怎么用？好难用哦。这套椅怎么用？好难用哦。用拨的把它啦，拨开，然后再让它把它夹起来就好了。用手比较快是吧？用扇就好了，好，加油！扇就不会压到了。该我了。该哇，你怎么那么多根？你2根。黄色最好夹，最多根了。我，这是我。哦，该果菇了。我嘞，完蛋了。快没了。一根。啊，一根最简单的。这骨头好硬。还没过呢。往下改3。要不然我要夹你的屁股。